胸腔内科医师到底在看什么呢？主要看的其实还是以肺部的变化、肺部的病变为主。像我们胸腔科最常来求诊的包括像是气喘的病人、慢性肺阻塞的病人、肺癌的病人，或是一些慢性咳嗽、肺部发炎感染，例如肺结核的治疗也是在胸腔内科 ，COVID-19 或者是流感。这种季节性的感染病症呢，其实也很多都是我们胸腔科医师在照顾的病人族群。所以简单的说，肺部相关的、呼吸相关的那这个其实都是属于胸腔科医师的一个范畴。这个其实在这2-3年新冠疫情的期间那我们就陆陆续续观察到。有所谓的长新冠的问题，长新冠其实是一个比较综合性的，它讲的是包括说，有些人在得到新冠肺炎之后呢，他会容易觉得活动喘，他会容易觉得心跳快不稳定，他会容易觉得人家说脑雾这个脑袋不清楚那如果在呼吸道的部分，反而最常见的我们门诊看到就是一些慢性咳嗽的问题。病毒感染不一定会产生肺炎，那如果产生肺炎，那它整体的严重度就会比较高。但是我们也有很多病人，新冠感染没有造成肺炎，但是他会有一个长期慢性咳嗽的问题，这个时间可以从几个礼拜到几个月不等。临床上的治疗，我们最常用的大概都还是一个症状控制啦，包括说他今天咳嗽痰多，那我们就先透过药物去改善他的症状。甚至低剂量的口服类固醇，像是气喘治疗的这种吸入型类固醇，它有可能可以让它的症状可以改善更快一点。不过这个部分目前算是大家的经验性的治疗啦，并没有一定的治疗准则。如果你有很多在诊间里不敢询问医师的问题，欢迎留言给我们，我们来替你提问哦。